大家好，今天来介绍一个 Windows 系统使用的触控板控制的手势工具。除了触控板以外，它也能够使用手写笔或者是触控萤幕。通常我们会使用滑鼠的右键来当做是一个手势，但是今天介绍的 Gesture Sign 它能够让我们也可以使用在触控板上面，从而提升了触控板的整个操作的体验。经常在每隔一段时间以后，就能够在网络上看到使用了 macOS 以后就没有办法再回头使用 Windows 的这一些论调，或者是说 Mac 的操作性比 Windows 强了很多倍这样子的一个说法。但是在我使用了 MacBook 也大概有5年的一个时间了，虽然平常只是拿它来当做上网的一个工具，在 Mac 的使用上，我觉得体验的最好的也就是它的触控板。在作业系统方面，我觉得两边各有擅长的地方，很难说哪个作业系统比较好，哪个作业系统比较差。那今天我们就透过这个 Gesture Sign 来提升 Windows 系统的触控板的操控的功能。透过这个工具，可以很方便的来对触控板增加更多的功能，从而可以提供比 macOS 触控板更加方便的几个方法。以下我们就来看一下 Gesture Sign 要怎么来使用。在 Windows 11以后，对于触控板的控制已经增强了不少的设定的功能。在设定里面会有3指手势跟4指手势的设定，但是因为我们现在要使用 Gesture Sign， 因此我们首先必须在设定里面把3指手势跟4指手势的功能给关闭，因此记得把3指手势跟4指手势里面的波动把它变更成是5，这样子我们才可以很方便的来使用 Gesture Sign。Gesture Sign 是公开在 GitHub 上面的一个开源的工具，只要从 GitHub 上面去下载，或者是它的网站去下载好，并且执行以后，就会在系统资料夹里面就可以看到它了。它的设定呢，只要点击右键，再选择设置，就会开启它的设定的画面。在这个设定的画面里面，就可以很方便的来对它做操作了。首先可以看到，在最左边的地方就是所谓的新程序，在这边我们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加很多的辨别的程式在这个里面。比如说全局动作呢，是表示整个 Windows 系统都适用的这几个动作。在右边这一边呢，就是所谓的动作，可以看到它这边有16个动作，并没有把所有的16个动作都启用，因此启用的符号是关闭的。我只有针对了几个我需要用的手势来启用它，不需要的呢就可以把它给关闭。比如说我要关闭视窗，我现在是用了3个手指，然后往右上角的这个方式移动。先看一下这一个动作，右边这个动作快点2下就可以进入它的设定画面。在这个编辑命令视窗里面就可以设定某一个手势到底要执行什么动作，所以在这边有非常多的选项可以让我们来选择。那我现在点击的这一个是送出一个键盘的快捷键，然后它送出的按键呢，在下面这边可以设定是送出了 Alt 跟 F4， 这个动作就是执行了关闭整个视窗的一个功能。用3个手指向右上角滑动就可以执行这个 Alt F4 的动作，所以它的设定其实是很简单。假如你要变更这个手势的话，一样就是在手势这边双击，然后在这边再点击这重画，接着直接画出你想要的手势就可以了。比如说我先要把它改成往右下角的3指滑动，它就会显示出你的刚刚的这个操作，再点击这个确定，这样子呢你就已经设定好了一个新的手势了。在这边我们也可以看一下我这边设定了几个范例，有几个建议啦，就是尽量不要用1个手指，至少是2个手指，因为1个手指很容易误判。如果用2个手指的话，往左往右往上往下的2指的手势也不要用，因为通常2指的手势是来做屏幕的滑动的，如果设定了2指上下左右的话，很容易造成误判。我这边就设定了一个快捷键，就是送出一个 Ctrl W，Ctrl W 通常是用在关闭分页的动作上面，一样跟通常右键的滑鼠手势一样。L 就是关闭某个分页的这个动作，比如说我们现在在 Obsidian 里面，它其实是一个浏览器，在这边呢我点击了一下这个新的分页，然后我用2个手指画一个 L， 它就会关闭了。这个就是刚刚设定的这动作。有关于 Gesture Sign 的设定画面，因为我刚开始使用的时候呢会经常的使用它，因此我也设定了一个手势，这个手势呢就是用2个手指写一个6，然后这样子出现了以后呢，它就会把这个设定画面给开启起来。接着再来看一下在浏览器上面可以做哪些设定。浏览器呢，因为它这边预设它只使用了 Chrome、Firefox 等等，如果要把 Obsidian 也加进来它的这个设定里面的话，就点击这个程序右边的编辑符号，进入这个编辑以后呢，在这个匹配文本的后面把 Obsidian 的执行档的档名，也就是这个 Obsidian 给加进来。同时我也另外加了一个 Edge， 不同的程式中间的分隔符号呢是用直杠 pipe 符号，就用 pipe Edge pipe Obsidian。如果你有新的程式要判断的话，你只要按着这一个
个加号不动，然后移动到你的应用程式里面，它就会自动辨识出来它的程式的档名，会帮你把这个程式的名称写在这边，这样子你就可以新增一个新的程序了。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别的设定，比如说我这边用了一个动作2个点，那怎么操作其实就是食指先按着触控板，然后中指呢再点一下，它就会触发成是2个点击的操作了。这个动作首先按下 Ctrl 再 Click， 接着再松开 Ctrl， 意思就是等于你按着 Ctrl 再去 Click 的这个动作。因为我的操作 Jaspersign 的目标就是希望使用一只手就能够做需要的操作，这样子当我坐在沙发上或者是在床上的时候，我不需要使用滑鼠，也只要用单手就可以来做操作。那这样子对于我们在浏览网页的时候可以很方便。我来示范一下，我们现在进入了一个网页，那这是我的网站，在网站里面我点击了某个标题以后，它是直接把我点击的这一个网页开启在原来的这个分页里面。那现在我们希望把这个网页呢开启在新的分页的话，就可以使用刚刚设定的2个点击的操作了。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怎么操作。我的食指按着，然后再用我的中指点击一下，它就会在背景呢载入这一个网页。那这样子我可以用单手就可以来操作我需要的滑鼠的操作了。在这边我也设定了往前一个分页跟往后面一个分页的动作，就是用2只手向上往左，或是2只手向上往右，就可以来做分页的切换。比如说我现在在这个分页里面，我按2只手往上再往左，它就会移到第一个分页；2只手往上再往右，它就会到第2个分页；2只手往上再往右，又到了第3个分页。这个就是刚刚设定的功能。那其实很简单，就是在编辑命令里面你去选择好你要做的这个动作就可以了。这个应该是非常简单的，我就不特别去做操作了。另外大家可以看到我在滑动我的手势的时候，萤幕上会出现手势的轨迹，因为我是示范性质，所以把它显示出来了。平常我们在操作的时候，应该是会把这个手势的轨迹给关闭。在选项找到显示手势轨迹这个项目在选项里面把这个功能给关闭，这样子这个手势就不会出现了。比如说我现在在做滑动，就不会看到刚刚这个蓝色的轨迹了。这个如果你一开始用还不是非常熟练的话，建议你还是把它给开启起来，那这样子就可以很方便的看到你的操作到底是不是有真的操作成功。这个就是今天介绍的 Jaspersign 工具，我觉得它对于提升整个 Windows 触控板的整个操作可以说有了一个很好的使用者的体验。建议通常会在 Windows 里面使用触控板的状况下，可以来使用 Jaspersign， 它可以提升你不少的工作效率。以上我就介绍到这边，如果你觉得我介绍的工具对你平常的工作效率有所提升的话，请各位记得订阅、按赞、分享，谢谢各位。